知道没？这个单位不太欢迎小气鬼，几十万的现金放在口袋不用回。今天晚上就算有家宴不用回，八二年的拉菲森人都背上松露。你笑我是输，我也不要空腹。一条龙的站在前的名我都付，从锦州街口一路玩到中小东路，年轻人的消费都往口袋塞。黄总太嗨，谁还蹲在角落等电话应付太太？说好早点回家，这条狗太乖。酒色财气的台北，带着纯金的项链帮我拍，新的小姐拉财。妹，酒色财气的台北，带着纯金的项链帮我拍，新的小姐拉财。妹，拉财妹，拉财妹，要得拉财妹，拉财妹，不拉财妹，拉财妹，要得拉财妹，拉财妹，可以是放过我到底。我们不说假，说假，让我们再坐下，坐下，给我一拍下，让我赢过你的衣服全部都脱下。在这场上我们不讲人情，最高级的现金，这场美女录音，人家唱想知道是谁不行，全部都放在后面，就像我家是你。台北带着纯金的项链帮我拍，新的小姐拉财。妹，就是财气的台北带着纯金的项链。